刚才的事我都知道，别再瞎闹了啊！多谢殿下，麻烦放我下来。好啊，你很高兴是吧，花不起啊？听别人骂你是狗娘养的，你很开心是吧？一骂你你就状元，花不去你是数蜗牛的吧？啊！你要是再不起来，我真踹了啊！为什么这么凉？花不去，我装的可像，谁叫你摔了我两回？看来你是没摔够啊！你要再敢摔我，我就不去伺候王爷。